爽吗？好爽啊！真不愧是我，今天是背着我老公来的，我们可以坐得久一点。背着你老公偷偷来，那你老公知道了不得气死啊！可是你这个真的好爽啊！我要继续用力了。哎哎，停停停，好痛！没事的，一会儿就舒服了啊。好了，美女。美女，这是我家祖传的大力丸，你老公吃了之后不仅会更持久，而且……哎，美女，你大力丸还要不要了？你有没有眼力见？没看到我正在工作吗？一代堂堂的书院夫子，如今竟沦落到在街边给人修脚。看来真的如同穿越一样，你已经废了。你是谁？你要是来修脚我欢迎，你若是来捣乱。当年逐鹿之战，你杀了我们北域十国的八大至尊，而我就是八大至尊的共同弟子，今天我就是来替我的师父们报仇的。你吓跑了我的客人，该付出代价的人是你。大言不惭，你以为你还是昔日的那个书院夫子吗？我如今已经突破到了至尊之境，想要取你一个废物的性命，岂不是易如反掌？都是我们老祖宗玩剩下的东西，今日我便以这把错刀打得你叫爸爸。给我跪下，叫爸爸。书院夫子销声匿迹了三年，没想到实力已经到达了灯笼境，成为了无道之高。叶星辰，你再敢乱说一句，来到南非挖矿去。哎嘿，王哥，王哥，您来了。王哥，叶星辰啊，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这里不让摆摊。是是是，王哥，这个是这个月的管理费，您说好。家里有个漂亮女战神做老婆，出来摆摊修脚，老老实实在家里吃软饭多好。我要是你啊，就天天守在老婆旁边。要是你老婆跟别人跑了，看你从哪里再找回这么漂亮的老婆。掌管官家无数恶人的吴千玉，大掌柜齐青兰。号称天下第一刀的真武王彭烨，出现夫子还在世的时候，我的天赋不如你，所以没有收入。当初夫子也是这么跟我。华夏之国哪里来这么厉害的人物啊？王哥，我要是猜没错，他们口中那个人是你。要是你啊，我老王这信啊套过来行。是是是，王哥，以前我们同在夫子手下出几个，现在中州好不容易出了沈月瑶这个武道奇才，你还要和我抢？我便要好好教训他。谁赢，谁就收沈月瑶为徒。我操！我化物之尊竟然同时要收你老婆为徒啊！我老婆可是我打算亲自接。忍忍啊，忍不了了，这两个小女娃屁股痒了吧？夫子，您没死。继续打呀。不打了，不打了。夫子，您饶命。身为华国至尊，不以身作则，反而学小孩子出来约架，丢不丢脸？想收徒还把主意打到我老婆沈玉瑶头上。沈玉瑶是您老婆？帮我带个话，夫子出山欲收沈玉瑶为徒。妈，我
外面都传我姐可是千年难得一遇的武学奇才，就连书院夫子都要收她为徒呢。我还听说啊，这三天之后，姐的拜师宴上，就连齐星兰和红叶这两位华国至尊都要来观礼呢。培养了华国无数天才的书院夫子，那一出山便决定亲自收玉瑶姐为徒。玉瑶姐何止是武学奇才啊，那绝对是千年难得一遇的绝世天才啊！我这沈家要崛起了呀！我姐生得貌美如花，只有天赋绝强。 哎，你们说，夫子会不会对他有那方面的想法？这么一说，就更不能让叶星辰这个废物阻拦你姐崛起后发。对对对对对对，我们沈家本为武道世家，落魄有半年，没想到还有重新崛起的一天。什么？嗯，你姐的拜师宴准备的如何了？放心吧，妈，我都打听好了。 当我得知姐姐夫子收为徒的第一时间起啊，我就派人紧急从海外淘得了这尊太上老君像，保准夫子会满意的。啊，这我还没有看过这千年古董。这不是我阿姨，这是……哎呀，妈，这该怎么办呀？明晚就是姐姐的拜师宴了，这拜师礼却没了。妈。 发生了什么？你这个废物，打碎了玉瑶姐的拜师礼！阿姨，你没错，阿姨，你看这个废物干的好事儿，你。阿姨，妈，妈，妈，你怎么了？你这个废物是为了你给夫子准备的拜师礼。姐，一定是叶星辰这个废物，他知道夫子要收你为徒，怕你一脚把他给踹了。 所以才故意打碎了夫子的拜师礼的，叶星辰，叶星辰，我早就该想到，当你得知夫子要收我为徒的时候，你非但没有为我高兴，还故意摔坏了我的拜师礼。明日就是拜师宴了，你让我怎么跟夫子交代，怎么跟华国至尊交代？我看他就是故意的。你这样的行为，根本就是小肚鸡肠，毫无格局。这老君像，我来的时候已经碎了，这花瓶，分明是他们打碎的。 你这个白眼狼，在我们沈家骗吃骗喝了三年，我们沈家赏了你多少口饭吃？你不知道感恩已经算了，还污蔑我。玉瑶啊，你拜师夫子，咱们整个沈家都跟着你沾光。你觉得我这个当妈的会从中作梗吗？就是，你不要相信这个废物胡说八道，明明就是他打碎的花瓶，他怕你怪罪，所以才怪罪咱妈的。院子里有监控，你可以亲自去看。够了。 你觉得我妈、我妹妹、我妹夫会联合起来骗我吗？就是，叶星辰，你如果大方承认我反而会高看你，可你现在为了推卸责任，把一切都嫁祸给我妈，你还有没有点做男人的担当？你就这么相信他们的一面之词吗？不然呢？难不成你让我们相信你一个在外面修脚，顺便还向别人大力推荐大力丸，说是什么天才地宝？我呸！我不是什么骗子公司，这大力丸确实也是天才地宝，不就是糖豆腐？我吃过的也不少。 你知道夫子为什么收你为徒吗？呦呦呦，你不会说是因为你吧？人家两位华国至尊可都说了，人家玉瑶姐可是什么荒古圣体、武道奇才呢？就是因为这三年你当成糖豆吃的大臂丸，这三年你姐吃了多少天才地宝，即便是头猪也成天才了。够了，这么荒诞的谎言你都可以编得出来。 我是因为吃你那黑不溜秋的丸子才被夫子看上的吗？这是极致的。我看呐，你就是被气坏了头，在说出如此荒唐的话。你难道没有想过，你是如何从一个天生废物，不能修炼的废物，成为短短三年就名震一方的女战神？你才是废物！我姐仅用三年时间就成为了女战神，当然靠的是天赋。不然，你以为夫子怎么会收我姐为徒？够了。 我跟你已经没什么好说的，叶星辰，我们离婚吧。所以你早就准备好了，刚得到一飞冲天的机会，便迫不及待地抛弃三年来陪你从莫微走来的丈夫沈玉瑶，你很好。这是1000万，算是我对你的一点补偿。省着点花，够你用一辈子。明晚你的拜师宴上。 你会收到一张签了字的离婚协议书，还有，到时候你就会知道你怎么成为夫子的徒弟，还有你们。
在你们眼中高高在上的两位华国至尊，到时候在我面前，也只会以弟子礼相知。你呸！说大话谁不会啊？两位华国至尊给你吃弟子礼，哎，你以为你谁啊你？你疏远父子你？行了，这是他维护自尊的一点手段吧？我这就去找父子人。父子，我不明白，您为什么不告诉您的妻子，您就是书院的夫子，是培养天下武术强者的至圣先师，是华国当之无愧的第一人呢？你不明白，我要的是不掺杂任何杂质的感情。本以为他和其他女人不一样，到头来还是我自作多情。进。夫子，沈月瑶小姐来了，说是来向夫子您请罪的。让她进来吧，你们先退下。夫子请恕罪，御瑶原本给你准备了拜师礼，可是现在他被一个无耻小人故意弄坏了。无耻小人弄坏了？其实是我老公，不过夫子你放心，因为此事我已经准备与他离婚。就因为这么点小事就要离婚？夫子，我们是不是在哪见过？或许吧。拜师礼我会重新准备一份的。算了，你的礼物还入不了我的眼。说起礼物，为师也给你准备了一份大礼，希望到时候你会喜欢。真的吗？师傅，师傅对徒儿这样好，不但不责怪徒儿，还为徒儿准备了礼物。行了，没什么事儿就退下吧。夫子，我和那家伙还从未行使过夫妻那方面的事。听说了吗？影龙集团从未出现过的大老板要回来了。搞不懂沈梦这个一点能力都没有的女是怎么当上大老板助理的。大老板三年不出现，她可整整吃了三年的空饷。这还用说，靠关系呗。听说她是上面大老板亲自指点的。你们就这么闲吧，把文件放下，赶紧出去。你这甩手掌柜一当就有三年，身子好了，终于离婚了，想起你的千亿产业了。走吧。对了，你那小姨子怎么办？话说她现在还是你的贴身秘书，要不现在就让她去徒儿家待着，顺其自然呢。不知道隐龙集团的总裁会喜欢什么口味。不好意思，总裁，总裁，我不是故意的。怎么是你？怎么不能是我？你来这里做什么？我不可能对你心软，我姐姐已经对你没有感情，你们离婚势在必行。帮我把衣服挂好，再给我倒杯水。你居然敢这样对我！别以为你是我前几夫就能怎么样。我告诉你，再不行，你什么都不是。我让你现在立刻给我滚出去！这里是我未来的工作场地，你要赶我走？好，原来是来找工作。我告诉你，我在隐龙集团的地位是你可不能想象的。虽然我只是总裁的秘书，但我的能力足以让你混不下去。你想找工作可以。不知道小姨子想给我安排什么工作。像你这种没有能力的废人也只能从最底层的清洁工做起，专门刷马桶的那种，一个月3000块，怎么样，对你不错吧？让我做清洁工？沈梦，你的格局就这么一点吗？你想干嘛？我自认为对你们一家仁至义尽，把你提拔成总裁助理，把你那男朋友安排在集团内部核心商务，可你是怎么对我？让我去做清洁工，喜欢刷马桶。好，那就让你刷个够。你少往你自己脸贴金，
我和斌哥的工作可是隐龙集团的总裁亲自指定的，你算个什么东西，你也敢在这里指使花姐？怎么了，斌哥？叶星辰请我来给他找工作，是我不答应，结果他竟然非礼我。叶星辰，废物竟然敢对我家木木立！现在怀疑你不仅非礼我家木木，还窃取隐龙集团机密，我抓起来，把他送到华国最森严的无间狱。是。你还想挽回我姐？做梦去吧，余生你就在监狱里。魏迟。我给你3分钟时间，马上带着你的人滚过来，否则后果自负。叶星辰，你到底认不认罪？我何罪之有？倒是你们不分青红皂白把我抓进来，不讲证据、不走程序就要定我的罪。你们无间狱这么办事，你们大当家齐星兰知道吗？这里只是幽都监狱的一个小小分部，齐星兰大人可管不到这里。但是你是隐龙集团亲自送过来的人。就看这一点，就足以让你有来无回。相信要不了多久，隐龙集团的人就会亲自来接我出去。死到临头，你还敢嘴硬？来人，给我上刑！敢私自给我动刑，你们大当家齐星兰要是知道了，恐怕会扒了你的皮。你竟然还敢威胁我！我告诉你，在无间狱里，是龙你得给我盘着，是虎你得给我趴着。六分是战神级的强者，你要给老子乖乖的低下头！哎好啊，什么事情慌慌张张的？外面来了一支团，怎么都好几百号人呢？他们自称是隐龙集团的法务部。小子，这回你死定了！隐龙集团这回想把你往死里整了。是，外面来了好多无人怎么的大人物，好像他们家也来了。快随我去迎接诸位大人。小子，你给我等着，回来再收拾你。不用了，你来了，你好大的胆子！大当家的，这点小事怎么还劳烦您亲自跑一趟？去！是你的湖南白龙还是我湖南白龙？连这位你都敢动？大当家的，我不明白您什么意思。您说的这位到底是谁呀？参见夫子，齐青兰御下不严，请夫子责罚。大当家的，您是不是搞错了？这个小子可是隐龙集团点名要抓的人呢。你找死！他就是隐龙集团的创始人，当然，这点和他的另一个身份相比，根本就不值一提。他是书院夫子，是培养华国无数强者的至圣先师，连我和红叶之间见到他也要恭恭敬敬的叫一声老师。现在当着你们大当家齐星兰的面，你还要治我的罪吗？是非成天是男人赎罪啊，是小人也忍不住，是大人赎罪啊，滚去刑堂领罚吧。是。师傅，沈云瑶的拜师宴还有一个小时就开始了，我真的不明白，您这个老婆到底有什么好？她这么对您，您还要亲自收她为徒？是时候给这段感情画上一个句点了。沈云瑶，希望我给你准备的这份大礼，你会喜欢。沈云瑶，师傅心软，但是我这个当师姐，肯定不会心软。安排下去。今晚沈玉瑶的拜师宴，我要让她沦为最大的笑柄。传圣夫子在书院支教的时候从未收过弟子，如今却要收沈小姐为亲传弟子，可见沈小姐天赋之高，深得夫子看重。如今华国至尊或多或少受夫子指点，沈小姐天资聪慧，未来华国至尊之位啊，必定有沈小姐一席之地啊。多谢二位美言，玉瑶日后自当更加努力。我们沈家武道落魄百年，现在终于等来了崛起的契机，真是天佑我沈家。哎，沈阿姨，您这话就说的不对了。什么叫做天佑沈家？那明明是玉瑶姐天赋绝伦，美貌无双，那就算夫子对玉瑶姐有意，是情理之中的事儿啊。你这话什么意思？妈，阿斌说的对，夫子未必没有那方面的意思。我看呢，如果姐姐与夫子结下良缘，这将来啊，一定是华国的一顿佳话呀。
可是那天我去见他的时候，他对我特别冷淡。还不是因为叶星辰那个废物一直迟迟不肯跟姐离婚，夫子是因为有所顾忌，所以才会刻意疏远你。要我看呢，就应该等拜师宴结束之后，立刻去民政局与叶星辰把这个婚给离了。没错，与叶星辰离婚一事必须要马上解决。你与夫子结缘之就此。各位稍等片刻，等夫子一来，拜师宴即刻举行。沈玉瑶，就你还想拜夫子为师，简直痴心妄想。万宁师姐，你怎么一个人来了？你也可以叫我师姐。你不照照镜子自己看看。今日的拜师宴取消，你俩跟这个女人在一起，就是以我万宁为敌。这种仙师大人真的不打算收沈玉瑶为徒了吗？你不能这么做，我要见夫子。夫子的电话就在这里，你有本事就自己叫他来。我拜师是夫子所愿，你有什么资格？夫子隐居这三年，有关他的一切事务都是我万宁打理的，你说我有没有资格？都愣在这儿干嘛？还不赶紧滚！他可是华夏国第一女战神万宁，死在他手中的人数以万千啊！哎，你们不能就这么放了！我们要走，别走了，这怎么办呢？万宁大人，以后你和我姐就是同门，何必这么针锋相对呢？给我姐一面子得了。你也配和我谈面子？我的荣耀是在战场一刀一枪拼出来的，他沈玉瑶算是个什么东西？别配和我相提并论，他不过是得到了夫子的垂青，才有了今日的地位。万宁。你别欺人太甚！我不管你有什么目的，今天你让我们沈家颜面扫地，这件事情你必须给我解释清楚。夫子能看上愿意培养是你的，你却不知好歹伤了夫子的心，话我只能说，日后自为之。你，万宁战神说这话是什么意思？哎，这还不明显吗？那显然是夫子在责怪玉瑶姐没有和叶星辰那个废物离婚，不高兴了。万宁大人，这是在敲打玉瑶姐。这还千刀的，人没来就让我们沈家惹了一身骚。玉瑶，明天你就算把他绑了，拿刀逼着这个废物，也要让他把离婚协议给签了。夫子恕罪。万宁自作主张取消了沈云瑶的拜师典礼，万宁自愿领吧。行了，之后的事顺其自然吧。哎，那不是叶星辰那个废物，他现在不是应该在牢里吃牢饭吗？怎么和万宁战神搞在一起了？好你个叶星辰，在我女儿面前装腔作势，现在转头竟然不声不响的攀上了万宁大人。这事不能就这么算，现在就去找叶星辰这个废物算账去。今天必须让夫子给你做主，走走走！叶星辰，你给我站住！叶星辰，你是个不忠不义、忘恩失信的混蛋！三年前你重伤昏迷，是玉瑶的爷爷把你从外面捡回来，还把玉瑶许配给你。可你呢，是怎么报答我们沈家的？你对得起我们，对得起玉瑶吗？爷爷救了我，我很感恩。不过我想，这么多年我为沈家做的也已经足够多了，在这方面我自问问心无愧。叶星辰，你这个没用的东西，你天就知道摆一个破小脚摊子，连个正式工作都没有，你尽过一点当丈夫的责任吗？想不到我在你心中一直以来是这样的人。玉瑶姐说的有错吗？你啊，就是烂泥扶不上墙，还死皮赖脸的缠着我们玉瑶姐干什么？要不是你死皮赖脸缠着我们玉瑶姐，今天夫子也不会取消今天晚上的拜师宴。沈家对我有恩，他们说说，我忍就忍。你一个蝼蚁般的东西也敢骂我？玉瑶姐，他打我，你可得为我做主啊！你叶星辰，你够了！徐平说的话也许有些伤人，但全部都是事实。你也不看看你自己，我已经用我自己的努力让夫子收我为徒。你还在原地踏步，一点追求都没有。我没有追求，曾经我的追求是照顾，照顾爷爷。而你呢，为了所谓的权力和野心，连婚姻都可以当成交易的筹码。真是冥顽不灵，你
或许当初我就不该答应爷爷和你结婚。你知道夫子为何收你为徒？我当然知道，是因为我的天赋，是因为我是光祖圣体，是因为我是练武奇才。沈家已经落魄太多年，我承认，成为夫子的徒弟是我成为强者的必经之路。所以哥，我不觉得我做错了什么。叶星辰，你一个只会洗衣做饭的家庭主妇，将来也只会成为我姐的负担。我要是你，就主动和我姐提成，还从中作梗什么？知道个屁！你以为你姐能让夫子收她为徒，凭借的真的是她什么狗屁天赋？你姐都不懂，是被人硬生生堆出来的，说她才是个废。行了，她只会听到她想听到的。我累了，走吧。你给我站住，叶星辰！你真的以为万宁会喜欢你吗？要才华没才华，要地位没地位，要身份没身份，你以为自己光芒万丈，魅力四射吗？她一个高高在上的女战神，怎么会喜欢你？你难道连一点自知之明都没有吗？万宁大人只是把你当成一个玩物而已，等玩腻了，就会把你像扔垃圾一样扔进垃圾桶里。想不到这就是你对我的看法，很快你就会知道，那个没有自知之明的人到底是谁。如果你和一个普通女孩子结婚，安度余生，我反而会高看你。可是你现在攀龙附凤，竟然当了别人的男宠，我倒觉得和你离婚是一个正确的选择。你果然还是一个只想靠女儿吃软饭的废物。姐，不用管，说不定人家心里还沾沾自喜。沈玉瑶，你知道你这辈子做的最错误的决定是什么？当然知道，没有早点和这个废物离婚。可惜，叶先生是这个世上最优秀的男人，而你却亲手将他推开。万宁大人，你的武功虽然很高，但我不得不说，你看男人的眼光着实不行。叶星辰在我们沈家白吃白喝了3年，他是怎么样的人，我还不清楚吗？万宁大人，你们就算是选男宠，也不能这么饥不择食呀。在我看来，这叶星辰就算是被扔到大街上，也是不会有一个女人看上。3年夫妻生活朝夕相处，叶星辰就是一个一事无成的废物。我也可以给你一个小忠告，他就像一个牛皮糖一样，一旦缠上你，就会如同我一般追悔莫及。那我也给你一个意见，若是得不到叶先生的原谅，夫子是不可能收你为徒的。你说什么？万宁大人，不能因为他是你的男宠就如此偏袒他。你这样擅自取消我的拜师宴，不怕夫子怪罪你吗？那你可以去找夫子告状。夫子就住在楼上的总统套房，他可是还有份大礼送。你不会骗我？你觉得我有必要骗你？放心，夫子肯定会帮你。还有，一会儿见到夫子，你一定要跟他解释清楚。你要跟他说，不是你不跟叶星辰，是他不肯。妈，我知道了。没有夫子允许，擅闯者杀无赦。我是沈家沈玉瑶，夫子的准徒弟，麻烦二位帮我通传一声。没有夫子的命令，谁来也不行。夫子，我是沈玉瑶，麻烦您开门让我进去吧。沈玉瑶，他怎么了？也罢，3年了，是时候结束这场闹剧了。进来吧。这个背影怎么那么像叶星辰？坐吧，这么晚了，找我有什么事？只要夫子肯收我为徒，我什么都愿意做，哪怕像个婢女一样端茶送水也可以。你的天赋很好，外面想要收你为徒的大有人在，为何你一定要拜我为师呢？因为他们都说你是华国最强的人，我沈玉瑶要拜就拜最强者为师，请夫子一定要收下我。沈玉瑶，可你又怎知道，站在你面前的这个华国最强者，同样也是你眼中那个懦弱一无是处的丈夫呢？成为强者在你眼中就这么重要吗？如果要平平淡淡的活着，那我宁愿去死，不惜牺牲阻拦我面前的一切，包括我的婚姻。原来我所追求的平凡的生活，在他眼里是那般的不堪。好，我成全你，从今往后你就是我的亲传弟子。
谢夫子。师姐先前有说过您要送我一份大礼，是什么？你就没什么想说的吗？多谢夫子，真没想到夫子连这件事情都帮我处理了。夫子一出面，叶星辰哪怕再不愿意，也要老老实实签下这份离婚协议。没了叶星辰那个累赘，我可以心无旁骛地跟着夫子，早日到达至尊境。他对你来说，仅仅只是一个累赘而已。累赘倒谈不上，但他已经跟不上我的脚步了。我注定成为强者，而他只是一个普通人，他帮不了我什么。我和他的未来，只有形同陌路。三年的朝夕相处，你和他就没有一点感情吗？或许有吧，但失望颇多。对他所有的感情，在三年他的混吃等死中慢慢消失殆尽了。如果父子你不愿意，我可以永远不见他。你们之间的事情和我毫无关系。也对，像父子这样高高在上如神明一般的存在，又怎么会吃一个小人物的醋呢？放心，我与你只是师徒关系，你最好摆正自己的位置。是父子。夫子见我为何一直戴着面具？我能看看你长什么样吗？夫子不说话，我就当是您答应了。你僭越了！玉瑶知错了，请夫子责罚。带着你的离婚协议，滚！是。进，老板，这过两天就是老爷子的寿宴了。您上次吩咐了，从影龙集团拿出百亿的订单作为沈老爷子的贺礼。可是你现在和沈小姐已经离婚了，这百亿订单还做不做数啊？当年驿站，我重伤昏迷，是沈老爷子救了我。这百亿订单，就当作是我最后一次报恩了。阿斌，你说影龙集团真的给我们沈家百亿订单？沈阿姨，那当然是真的了。并且啊，这百亿订单作为沈老爷子贺礼送出，作为沈老爷子寿礼呢。可是爷爷现在旧疾复发，已经躺进 ICU 了，这寿宴还办吗？不是，不管，不管如何，先把隐龙集团的百亿订单拿了再说。沈阿姨，我这为了百亿订单，可是忙前又忙后，我这腿都快跑断了。我，哎呀，沈梦，你真的给咱们沈家找了一个好女婿呀、啊！都说穷文富武。这玉瑶刚刚踏入武道意图，正是用钱的时候。妈在这里替玉瑶感谢你了。哎，大婶子，那使不得。这我又不是叶星辰那个白眼狼，作为沈家的准女婿，我这么做是应该的嘛。阿斌，不管怎么说，我也要谢谢你。等拿到百亿订单之后，又和沈梦把这个婚给结了吧。妈，谢谢沈阿姨啊，三年了。终于把沈梦给拿下了，可惜当年都怪那个叶星辰废物横插一脚，不然沈玉瑶这个大美人那肯定是我的了。发什么呆呢？啊，没什么，我在想叶星辰那个废物有了玉瑶姐这个大美人做老婆还不知道上进，就知道一天到晚混吃等死啊。他这别提那个扫把星，晦气。就是你口中的废物给了你沈家百亿订单。就是你口中那个扫把星给了你沈家百亿订单。我阿斌哥呀是隐龙集团的商务部，这笔订单明明是阿斌哥完完全全争取来的，跟你有什么关系？我呀就没见过这么不要脸净往自己身上贴金。怎么说你扫把星委屈你了？你前脚跟玉瑶离了婚，后脚我准女婿就不往事了。你说你不是扫把星，那是什么呀？哎呀，叶星辰，这个窝囊废怎么什么功劳都往自己身上？哎，你就这么喜欢不劳而获吗？难怪玉瑶姐。他当了我三年丈母娘，说说我也就算了，算个什么东西？也配对我不敬？玉瑶姐，他打我他！叶星辰。你凭什么打他？阿斌刚刚为我们沈家带来了百亿订单，他可是我们沈家的大功臣。看看你自己，我和你结婚三年了，你为我们沈家做过什么贡献？洗衣做饭罢了，你还能再窝囊一点吗？
如果不是因为你对我们家一点贡献都没有，我也不至于跟你离婚。我没有为沈家做贡献，你以为你的荒古圣体是怎么来的？你以为沈家这百亿订单是怎么来的？你不会又想说我姐是吃了你那破大力丸，所以才成为了武学奇人？笑死个人了！你那几个糖豆值多少钱？来来来，我给你。这三年，你姐吃了我不下于一千颗，在黑市一颗价值两个亿，一共两千亿。两千亿？你抢钱的吧你？叶星辰，你不要再胡闹了。你想要钱可以直说，如果合理的话，我都可以给你。就当是这么多年，你给我们家一点辛苦费。沈玉瑶，你永远不会相信我说的，你只会相信自己想相信。我看这个家伙是被玉瑶姐给逼着离了婚，脑子都坏掉了。要钱门都没有。废话，门就在那里，你是自己走了，还是我们把你赶出去？叶星辰，我劝你还是识趣，不要再来纠缠我姐。我姐她已经跟你离婚，放弃你，现在已经傍上了万宁，成为了她的奴才，还来纠缠我姐干什么？我不是来和你们废话的，今天我是来看爷爷的。老爷子是你想见就见的，谁知道你身上有没有带病菌？老爷子做梦！叶星辰，你我夫妻一场，我不想闹太僵。南三呢？你自己走吧，不要逼我们沈家动手。老爷子的寿宴，我会携百亿订单来贺，希望你到时候也能有足够的底气将我拒之门外。姐。我看这个叶星辰，他根本就是不安好心，说不定他是想在爷爷的寿宴上面捣乱呢。我觉得不一定吧，毕竟爷爷三年前救了他。玉瑶姐，你是不了解这种人呐，他被你逼着离了婚，那肯定是怀恨在心的。这就是，他前几天不就撺掇着万宁大人来你的拜师宴上捣乱的吗？爷，你放心，这件事情就交给我了。我已经跟这个安保的人熟得很，找人教训他一顿，哎，他就老实。好，阿斌，这件事就交给你办了。阿斌。叶星辰不过是一个普通人，你也别太过分。姐，你就放心吧，我顶多就关他几天，沈老爷子寿宴一过就把他给放出来了。那就好，你办事我放心。叶星辰这个家伙三番五次扫我面子，这一次一定让他吃不了兜着走。叶星辰，继续给我跑啊你！看来许明这几天矛头还没抛够，需不需要云龙集团的人出动？这种小角色，未免太掉价。不用，这个家伙留在沈家三年，就是今天这沈家出出气。叶星辰，我知道你在里边，赶紧给我出来啊！别装死，你再不出来，我可真砸车了啊！看这车，应该也不是你。砸坏了，我数三个字，再不来我真砸。三、二、一。啊，叶星辰，跟我玩阴的是吧？今天万宁大人都要开，拿什么梗？这个小瘪三还挺能跑，愣着干什么？我打！别，这两个人可是我花大价钱请来的。怎么可能？你干什么？你别乱来啊！我告诉你，我可是影龙集团的人，对我让你吃不了，你兜着走你！悄悄告诉你，我也是影龙集团。你别撒！是影龙集团安保部的人，难道是沈梦涵来的？我的人来了。我的人来了，有种你再嚣张一股给我试试。你确定他们是你的人？不是我的人，难道是你的不成？影龙集团所有人听令，给我把他骨头拆了，然后丢出去喂狗。你确定打残的是我而不是你？哦哟，死到临头了还这么嚣张。叶星辰，我知道你很能打，不过你自信到能单挑整个影龙集团吗？影龙集团所有人听令，给我记住这张，待会儿只要我一声令下，
无葬身之地。叶星辰，这就是三番五次得罪我，现在知道错在哪儿了吗？请说。哼，你就不应该得罪我，我可是影龙集团，这些只是我在影龙集团一小部分。我影龙集团一人一口唾都能把你给淹死，现在知道是。嗯，确实这么多人怕了。现在知道怕了，晚了。我告诉你，这些随便一个兄弟拖出来，那都是一等一的高手，不像你那三脚猫功夫，捏死你就像捏死一只蚂蚁。既然这样，那你也别说这么多了，咱们来比划比划。好，这可是你自己找死。所有人听令，都把他骨头给我拆了。你们是听不懂人话是怎么的？叫你们动手！再说一遍吧，你们耳朵是聋了吗？你们啊！见过老板，见过老板。许斌，你好大的胆子啊！云二老板，你怎么在这里？叶星辰，你知道我老板在这里，所以给我吓透是不是？自作自受。许斌，从今天起你被影龙集团开除了，并且集团会彻查你的财务。云老板。你不能这么对我呀！是大老板撤招进来的，您这么做大老板才同意吗？他刷了一个星期的马桶还不长记性吗？你自己招惹的，你不知道吗？你是谁了？我开除你就是大老板的意思。我们走吧。哎，无耻的家伙，我一定不会放过你！这沈家可真是如日中天了，你知道吗？今日沈老爷子寿宴，我们集团将送百亿订单给他当做贺礼。早就听说了，沈老爷子的寿宴，影龙集团都要送出贺礼啊！是啊，这。久仰久仰，这沈家果然个个是人中龙凤啊！我敢保证，沈家十年之内必将问鼎中州第一家族的宝座。过奖过奖，这些都要感谢我的准女婿许斌，是他为我们沈家买一订单。这是年前有为。邓美王红叶子身上。什么？那是华国至尊齐星兰。邓美王到。什么？华国至尊邓美王红叶也来了？这沈家到底有什么关系？你们还不知道吧？国姐可是华国的至圣先锋关门弟子，这两位华国至尊啊，一定是看在我姐的面子上来。见过两位至尊大人。见过沈小姐，我二位也曾想收沈小姐为徒，可谁曾想被夫子接了。谢谢二位了，二位这边请。这个混账怎么来了？我想应该是跟着那两位大人。叶星辰，你这个废物赘婿，这个地方是你能来的吗？这是老爷子的寿宴，我为什么不能来？今天是我们沈家的寿宴，在座了那可都是身价上千万的大老板，连华国至尊都来了两位，你一个穷鬼是来丢我们沈家的人吗？叶先生，我警告你，今天可是我们沈家与影龙集团签约百亿订单的大好日子，你要是……就会后悔的。听说这人是沈家的废物赘婿，他不是已经跟沈家的兄弟结怨了？这还有什么？沈家拿到了影龙集团的百亿订单，怕谁不赢？这小子估计肠子都悔青了。老爷子对我恩重如山，今日来我是报恩的，别逼我和你们撕破脸皮。一个废物而已，撕破脸了不还是废物？你我怎么会怕你？看在老爷子的份上，我饶你一次，再有下次，别逼我无情。来人！把他给我拖出去！谁敢把叶先生赶出去？万宁战神，虽然你是我姐的师姐，但是今天是我们沈家的家务事，你管不了。沈小姐，麻烦你开口之前，先学会如何与强者说话。万宁大人，我也麻烦你一下，尊重我的家人。那麻烦你的家人先学会如何尊重叶先生。你，叶星辰，你就非要躲在这个女人的后面吗？你非要吃软饭，就不能有你自己的事业吗？我能废？想不到我在你心里是这样一个人。结婚三年，你知道外面的人都怎么说我的？我嫁了个废物。废物？你和我姐比起来，当然是个废物。我姐现在可是高高在上的夫子心中，而你只是一个会躲在女人背后，永远都不可能站出来的孬种。沈玉瑶，你
真的了解我吗？如果我说你，包括你们沈家，都是我给的，你会相信？不会信，你只会相信你想相信的。我真的不知道你这个底气哪里来。你要看我的底气是吗？只要父子肯收我为徒，我什么都愿意做，哪怕像个婢女一样端茶送水也可以。怎么，你不是要给我看你的底气吗？底气呢？你离了我，连活都活不下去吧。这点就不需要你操心了，我自己会想办法。当然不用我操心，毕竟你还可以仗着你这个小白脸吃别人几年软饭。万宁战神，虽然我承认你的武功确实高强，但是连我姐都看不上你，你却把他当做想死吗你？两位不要为了叶星辰这个废物伤了和气吧。我想万宁战神应该也是被叶星辰这个废物骗了。这样，时间都快到了，那宴席也该开始了，咱们落座吧，落座。哎，忘了有件事跟你说啊，这里的座位呢是根据鹤的价值，万宁战神可以坐在前面，你呢顶多是后面。万宁战神他可以在前面，但是你呢？阿斌，我们沈家也不是那么小气，今天看在万宁战神面前，要不你好一点。哎。那都是客人，怎么让客人站着呢？那个这样，再叫一声，我那可以让人给你这么难，半个小时拿走，怎么样？看来之前给你的教训还不够。少爷，他打我，你可为我做主啊你！叶星辰，阿斌这么说你，委屈你了。你这个废物，之前在我们家剩菜剩饭，不是也照样吃吗？跟狗有什么区别？以前看在玉瑶的面子上，我叫你一声妈，再有下次，休怪我不客气。叶星辰，你还要对我妈动手不成？你也不想想为什么所有人都笑话你？因为你根本和我们就不是一个世界的人。你靠着万年混进这个圈子又能怎么样？只能徒增笑耳。看看身边的人，他们看你就像一个小丑。小丑？是不是我在你眼里也是小丑？这是1000万，你做点小生意，娶一个普通的女孩子，好好过日子吧。就算是我对你的一点补偿，这点钱我还看不上。叶星辰，你能不能认清现实？自身没实力，靠着吃软饭迟早会被抛弃的。况且万宁是什么人？杀伐果断女战神，你以为她是什么好惹的吗？一旦她识破你的花言巧语，你知道会是什么下场吗？我什么下场？你不用操心，等我给老爷子送完寿礼，我们沈家不稀罕你的礼物，这钱你爱要不要？宴会开始了，诸位请入座吧。谁送出的贺礼价值越高，座位就越靠前，是吗？对呀、啊，你这个穷鬼，最好是跪到墙角里去。哎，你这个废物到底想干什么？赶紧给我滚下来！又想捣乱是吧？我送出百亿贺礼，请问我该做哪一步？你是笑死我呀！你装逼也就算了，你装这么大的，谁信你啊你？我信，赶紧给我滚下来！还信丢人丢得不够大吗？叶星辰。你太让我失望了。你要是出手100亿，那你的身价岂不是上万亿？如果是真的，你还会在我们沈家洗衣做饭吗？这年轻人真是初生牛都不怕虎。我总算明白了沈小姐为什么给这个人离婚。哎，这引龙集团的人怎么还没到？不是说要送出百亿订单作为寿礼吗？是啊，难道堂堂的引龙集团要出尔反尔了？这都要问问沈少了。你不是说引龙集团的百亿订单是你一手促成的吗？是啊，你不是引龙集团商务部的吗？你现在就打电话不稳。沈阿姨，你怕是还不知道，这个家伙已经被引龙集团开除了。开除了？阿斌，这是真的吗？哎，您别听他胡说，引龙集团业务繁忙，兴许是被什么事耽误说的。那你就赶紧打电话呀。打电话。妈的，引龙集团的订单怎么还不到？难道集团内部的消息是假的？我看啊，他这个电话怕是打10000年也打不通了。你们不是要看我的贺礼吗？那就让你们看看，马上你就会知道引龙集团的百亿订单是谁送的。引龙集团百亿订单到。魏老板，妈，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位就是魏池魏老板，引龙集团二股东。见过魏老板，魏老板这边请。我们沈家特意给你留了第一排的位置。不必了，我和你们沈家不熟。我只是奉老板的命令来给沈老爷子送百亿订单的。那订单就是引龙集团神秘大老板给爷爷的。爷爷什么时候认识这样的大佬？我怎么都不知道。刚刚收到消息，沈老爷已经昏迷好几天了，现在正在 ICU 躺着。沈家举办这场寿宴，
纯粹是为了拿到北定丹而已。沈家这帮人当真是在玩火。我听到消息，你说影龙集团给沈家的百亿订单是你促成的，你算什么东西？有什么资格左右大老板的意思？我，你什么理？你已经被影龙集团开除了。若是日后我才听到你敢借影龙集团的名义在外招摇撞骗，信不信我捅断你？阿斌，你真的被集团开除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都是那个废物害的，他故意设计陷害我。还真是荒唐，连寿星都不在的寿宴还叫什么寿宴？为了百亿订单简直连脸都不要了。沈玉瑶，爷爷对你那么好，如今爷爷病危，你还有脸在这和他们谈笑风生？你是怎么做到的？我宣布百亿订单就此取消。你算个什么东西？影龙集团的百亿订单你说取消就取消了？魏老板，我们的订单什么时候可以签啊？不好意思，这订单是给沈老爷子作为厚礼，既然沈老爷子不在，这订单我应龙集团自然是要收回了，不然我跟大老板也没法交代。我们走。想不到堂堂沈家竟然是这样的人，赶紧散了吧。没有百亿订单，沈家屁都不是。还以为沈氏抱上龙影集团这条大腿，没想到最后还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啊。走，别走啊，别走啊。沈玉瑶，你如此何德何能让夫子收你为徒？沈辰，你这个废物，都是因为你沈家的百亿订单才会被取消。沈老爷子在哪个医院？带我去看看。叶星辰，你给我站住！这个白眼狼这三年在我们沈家白吃白喝，不仅没有一点感恩的心，还坏我们沈家的前程。你这个养一条狗都知道的给我摇摇尾巴，你连狗都不如。沈阿姨，他怎么可以跟狗比呢？要不是他设计陷害我，我怎么会被影龙集团开除？狗都不配。你没事吧，阿斌？他当了我三年丈母娘，骂骂我我也就忍了，你算个什么东西也敢对我指指点点？叶星辰，你难道一点愧疚都没有吗？愧疚？我为什么愧疚？叶星辰，我承认我们沈家为了拿到百亿订单隐瞒爷爷的病情是我们不对，但是你知道为了这一次寿宴，为了拿到百亿订单，我们沈家付出多少吗？现在全部都是因为你让一切都白费了。这么说你们借老爷子寿宴骗影龙集团订单，到头来还是我错吗？你有什么好狡辩？要不是因为你觉得被我紧逼着离婚心有不甘，所以想要肆意报复，像你这种见多了，你就是巴不得我们沈家不好。叶先生这么优秀的人，轮不到你来诋毁。我说你有什么错？他就是一个阴险小人，下三滥中的下三滥，废物中的废物。他跟我姐在一起的这三年，是我姐人生当中最污点的一次。行了，话都已经说到这份上了，沈玉瑶，明日一早我们民政局见。好，求之不得。叶星辰，你就是一栋永远也扶不上墙的烂泥。沈玉瑶，叶先生本来想给你最后一次机会，但是不知道珍惜，明天你会知道你失去的到底是什么。希望你如此，我永远也不会后悔。我只后悔就是不该听爷爷的话和他结婚。哎呀，这民政局都快下班了，这废物怎么还没来呀、啊？该不会反悔了吧？这离婚协议都签了，还怕他跑了不成？那、啊、你看，我香槟都带了。我猜呀、啊，这个废物肯定打算要钱。这现场这么多人在呢，玉瑶姐给的钱哪来？这种死要面子活受罪的事，倒像是他能干出来的。啊！你看那家伙不来了吗？你们都回去吧。不愧是傍上了万宁大人，这大几百万的车说开就开呀、啊！有这闲工夫，不如想想怎么应对影龙集团的财务审查吧。叶星辰，迟早让你栽在我头上。以前吃我们沈家的软饭，现在吃着万宁战神的软饭，你也不觉得害臊？我要是你，都拿块豆腐撞死算了。妈，这话可不能这么说，说不定人家还乐在其中呢。这能成为万宁战神的男主，可是会守护多20年呢。我现在想起来都觉得恶心。我看你和万宁认识也不是一两天了，你这么对我，一点廉耻心都没有吗？也不知道是谁，一成为高高在上的夫子亲传，便迫不及待抛弃三年来陪伴你的丈夫。说这些都没有用，进去吧。还愣着干嘛？还不跟上？也罢，是时候给这三年光。
恭喜你，解脱了。也同样恭喜你，可以好好去跟你的万宁谈恋爱了。不过可惜的是，那位高高在上的夫子似乎对你一点不感兴趣。我没有那个意思。去吧，好好伺候你的万宁战神。拜拜，我走。你看，怎么这么快都办完了？该不会你在里面偷偷给塞钱了吧？姐，你现在可彻底恢复自由身了，说不定可以跟夫子好好发展发展了。我还不知道夫子对我有没有那个意思。怎么会没有？你忘了，是夫子让叶星辰签的离婚协议，而且还净身出户。夫子对你怎么会没有那个意思？有什么事吗？夫子，我想你了。谁？才刚离婚就这么待你？夫子，我已经准备好了，我们可以开始了。练武讲究基本功，应当从小练起。若你不是荒古圣体，我是断然不会收你为徒的。夫子，什么是荒古圣体啊？荒古圣体是千年一遇的练武奇才，有先天和后天之分。我便是先天荒古圣体，而你便是后天荒古圣体。后天荒古圣体？可是我从小是废脉不能修炼，我怎么成荒古圣体了？培养了华国无数强者的书院曾有一至宝，名为混元一气丹，乃无数天才地宝炼化而成。若是有人能服下超过1000颗混元一气丹，便可成就荒古圣体。这么简单？简单。混元一气丹在黑市价起拍2亿，而且有价无市。2亿？那我肯定不是因为这个原因，谁会花2000亿在我身上？你口中那个傻子就是我。这3年你服下的混元一气丹又何止2000亿？难道是叶星辰给我那个黑乎乎的丸子是混元一气丹？不可能，这绝不可能。找我有何事？夫子，我来是想告诉你，我和叶星辰已经彻底离婚了，所以从今天开始我可以和你一起练功。还有别的事吗？夫子，我还要感谢你逼那个叶星辰签了离婚协议，助我脱离苦海。离婚协议是他自己签的，我没有逼他。不可能，他我还是了解的。你在质疑？不敢。把衣服脱了。夫子，这也太着急了吧。你干什么？不是夫子让我脱衣服的吗？练武难道不穿练功服吗？我在楼下等你。难道夫子那方面有问题，对女人不感兴趣？叶星辰，这绝对不可能，他这么自私的人怎么会把这么珍贵的东西给我？一定是我想的多了。哼，随我习武还敢分心？来，接剑，举剑。高子，你要是怕吃苦可以不练。夫子，我不怕，来吧。才这么高，你是我见过天赋最好但脑子最笨的学生，今日我便教你一套适合女子修炼的玉女剑法。夫子，你的面具。夫子为何一直戴着面具？是有什么难言之隐吗？我想看看夫子真面目。会有那么一天的，不过不是现在。今日的修炼就到此结束吧。喂，玉儿，你在哪儿？你快回来呀！你爷爷快不行了。好，夫子，家里面出了点事情，我现在必须要回去一趟。
爷爷，你在说什么？您大点声，我听不见。爷爷，爷爷，哎，老爷子，你是不是在那个中州还有那个房产呢？这密码是多少？大点声，我听不见。爷爷，你怎么样？爷爷，你不要吓唬我呀！你收，你收脑！让人去请徐圣医。 你说什么呢？爷爷在问。叶星辰在哪儿？有人在哪儿？有人在哪儿？哦，周大公子来了。月姐，我给你介绍一下，这位便是中州镇守周无敌大人的二公子周牧。那这位就是夫子亲传神医沈小姐。啊，九阳。月姐，周公子听说你要寻找神医啊，便立刻带着自家的御用神医徐神医赶过来。 您就是经常在电视上出现的医道圣手徐回春、徐老，这不是吗？看来这女娃子还有点见识，什么了不起？我竟然如此的喜欢弟子，门儿修得无语，快给徐神医道歉，爷爷的病还要等他医治呢。我很久没有出手给外人看病了，今天我能来，是看见公子的份上。不过。 凑话说前边，是否给沈老爷子看好看不好？你们沈家要给我一个亿的诊金，一个亿？你怎么不去抢呢？哎呀，这也太贵了！今天活动不如就算了。先前给夫子的拜师礼已经付了沈家所有的积蓄了，这不是你们随便？难道让我求了你们看病不成？徐神医，请等等，我们治。 姐，他这个老东西坐地起价呢。对呀，你是夫子亲传的弟子，他能不能求夫子帮帮忙？少爷，你可不能这样。那玉瑶姐是有机会成为夫子夫人的，就因为这点小事儿，妈会惹她不快呀。妈，阿斌好像说的有点道理。行了，都别说了。徐神医，这一个亿的诊费确实有点贵，我们沈家实在拿不出这么多钱。徐老，看在我的面子上。 好，看在公子的份上，5000万，我给徐老爷子治病。嗨，玉小姐，还不快谢！哎，沈小姐，你为兄弟，要真的想感谢我，那就晚上带着沈梦小姐，请吃个便饭就行。哎呀，就这么定了，只是吃顿饭而已，就吃5000万，真不愧是中州镇守家族，果然大气。那好吧。 徐神医，快请吧！蠢货！这家伙摆明是为了坑你们的钱，沈老爷子根本就没有病。叶星辰，你个废物，你怎么来了？你来这干什么？这里不欢迎你。爷爷，您放心，今天就算阎王来了，我也一定把您从鬼门关里拉回来。哎，你还死皮赖脸在这干什么呢？ 要是耽误了徐神医治病，你担待得起吗你？是啊，你担当得起吗？我说了，沈老爷子根本就没有病，不用治。爷爷都成这个样子了，你居然还说他没病？你到底有没有点良心？爷爷对我们那么好，你就让我们眼睁睁地看着爷爷去死吗？你到底有没有良心啊？嗯。叶星辰，门在那儿，你自己走吧，不要打扰了徐神医给爷爷治病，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小子。 你就是沈小姐的那个钱，沈家的赘婿吧？果然如传言中皮相不堪。你是谁？我乃中州镇守周无敌，字子周牧。小子，识相的话赶紧给我。别怪我对你不客气。你爹要是知道你这么跟我说话，说不定会把你的头扭下来，给我当头一踢。叶星辰，你在胡说八道什么呀？周二少专门把徐神医请来给爷爷治病，你不但不感激他，还到处诋毁。哼。 老夫行医三十年，病人有没有病，我还是看得出来的。沈小姐，在我给病人诊病的时候，不希望别人打扰，还请你把这个无理的家伙给我赶出去。叶星辰，快出去吧，不要逼我对你动手。小畜生，给我滚出去！没心没肺的东西！天哪，你个白眼狼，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要什么。 玉瑶，你的病危前留了一份遗产给叶星辰，他也不知道从哪里得到消息，现在巴不得你爷爷死，好分钱。呸！这。
真是个烂泥扶不上墙的东西。行了，苍蝇已经被赶走了，劳烦徐神医救救我爷爷吧。这是我家传救命十三针，每使用一次我就会大伤元气，收你们5000万，算是便宜你们了。玉瑶在此先谢谢徐神医了。这老家伙演的倒像模像样，看来500万的介绍费是少不了了。啊，爷爷你怎么样了？徐神医，这怎么回事啊？徐神医，这没道理啊，我的救命十三针从没失过手啊。徐小姐，本来可以救活你，可是让那个废物耽误了最佳治疗时机啊。对，就差那么一点点。我怪这个废物，此事我绝不会善罢甘休的。救命十三针，哼，我看叫夺命十三针。你又是何人，敢质疑老夫的医术，敢在老夫面前放肆？见过夫子。是舍琴师。夫子，崇州镇守周无敌次子周牧，见过智能先生。夫子，我无缘无故，你为何要对我动手？挡路了。听说你的医术很厉害，我说你医术是垃圾，你不服。我服，你是天下至尊先生，医有双绝，小的真的不服。夫子，徐神医的医术是不如你，但他好歹也是医道圣手，不然是垃圾。这里没你说话的份。啊，这就是夫子吗？也太帅太霸气了吧。沈老爷子只是大限将至，至于他原本的绝症早就被人治好了。被人治好了、啊、谁治的？大限到了，那岂不是说爷爷已经无药可治了？夫子，劳烦您一定要救救爷爷啊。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就今年的情形，把金罗大仙请来，他也是回天乏术，就是夫子他。你来了。爷爷，您认错了，他不是叶星辰，他是我的老师，他培养了华国无数个强者，他是至圣先师夫子。原来是我看错了。沈老爷子，我已经用功法为您延寿3年。哎呀，好啊，简直神乎其技呀、啊！一转生死，阴阳颠倒，我这真乃神人也。夫子，你让他们都出去吧，我有些话要单独与你说。嗯，好了，你们都下去吧。这面具摘下来了吧？在爷爷面前还装，厉不厉啊？爷爷，您怎么知道我是谁的？谁能花10年修为为一个行将就木的老头子续命3年呢？叶星辰，你忘了3年前我在外域战场救你的时候，你就戴着这个面具。爷爷的救命恩，叶星辰莫齿难忘。你和玉瑶的事儿我都知道了。玉瑶这丫头没这个福分呢、啊、谁能想到当年捡回一个臭小子竟然是华国的至圣先师。哎，爷爷您别说了。爷爷，我的命都是您救的，您说这些可就太见外了。你放心，你的身份我不会透露，但爷爷希望你和玉瑶能破镜重圆。玉瑶是个好孩子，她心地不坏的。再说吧，爷爷，感情这个事儿强求不来的。住手！您这么做
应该是没问题吧？那沈玉瑶可是夫子的徒弟啊！怕什么？沈玉瑶是皇谷圣女，是最好的装修底。我不信是中州镇守，那好歹也是地方至尊。等于沈玉瑶装修一旦突破后，就算是夫子也能进去。而且我大哥很快就会突破战神境。你们父子三人玩的可真花呀！哎，不过为什么要给沈梦女也下药？ 老子要不是为了帮你解决引龙集团1000万债务问题，你他妈现在还吃牢饭？老子玩玩你的妞怎么了？你的妞价值1000万吗？是是是，朱少叫你是。哎，那沈墨还是个厨啊，别看我跟他处了那么久啊，他一次都没让我碰过。那可太好了，等下老子玩完，你接着上。哎，感谢朱少啊！沈梦这么好的白菜，让猪给拱了。来来来，朱少。 今天虽然是夫子救了爷爷，但是无论如何，还是要感谢朱少帮忙。沈小姐这是哪里的话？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哎，多的不说了，那一切都在酒里。干杯，干杯，干杯！干了，干了。怎么哪都能碰见这个叫，真晦气！ 来来，坐坐坐坐坐坐。解散了，朱少。你先开好房等我，我先把他带回家，关起来。好嘞。 夫子，那边还有情况，你这个徒弟不仅实力不行，智商低了几点。你去看看沈梦，我去看看沈玉瑶。站住！哟，原来是你小子，想学人家英雄救美啊？你那位前妻都这么嫌弃你了，你还来多管闲事？沈玉瑶可是夫子的亲传弟子。 你这么做不怕夫子怪罪吗？怪罪？这里又没有人能看见我。等我解决了你，谁还知道是我干的？解决我，还真是大言不惭。小子，看来你还不知道我的可怕之术——我父亲，可是堂堂的中州镇守。我于6岁跟着父亲习武，18岁入宗师，于今年便达到战神之境。父亲的成名绝学雷火掌，我练的是炉火纯青。 你现在还觉得我在对你大言不惭吗？即便是你父亲来了，在我眼中，也只不过是比你稍微强大一点的蚂蚁罢了。你竟然敢侮辱我父亲？难道你不知道宗师不可辱吗？你放心，我不会让你死得这么痛快。正好小爷我有些特殊的癖，待会儿我定会让你求生，求死不能。今日我就站在这里，你只管出手，若我动一步，我便自刎当场。 你竟然敢看不起我！我现在改变主意了，我就要用我父亲的成名绝学雷火掌，把你打成齐分。废物！周胡子，周少，哎，周少，你怎么了，周少？ 啊！叶星辰，竟然杀了周公子，难道在天要塌了？准备面临中州周无敌大人的怒火吗你？如果周无敌敢找我麻烦，我不介意让中州换一个镇守。你简直无法无天！喂。 中州周家吗？周二公子他死了！别走，救救我！快！
如此烈性的毒药，中州周家可真是太厉害，说是不给他解决，恐怕活不过今晚。父亲，父亲，你要了我吗？以前怎么没看出你是这样的人？啊，就是这里，我亲眼看到叶倾城那个废物带着玉瑶姐到这儿来的。 这个窝囊废，叶星辰与瑶瑶有个三长两短，我绝对不会放过他。什么？叶星辰杀了中州镇守的次子，你怎么不早说？中州镇守乃华国最强镇守，武力已达巅峰，是华国天花板之一。叶星辰，你吃了雄心豹子胆吗？你怎么敢杀中州镇守的儿子？那我倒要问问你了，若不是他对你图谋不轨，我又怎会杀他？事到如今，你还要狡辩什么？ 叶星辰，我知道是我逼着你跟我离婚，你心有不甘，想要报复我，但你不该用这样的方式。赶紧把这个家伙绑起来，送到中州镇守那里去，平息中州镇守的怒火，免得牵连我们沈家。什么说的没错，把这个废物给我绑起来，送到中州镇守的家里。没用的，中州镇守真正想得到的人是你，所以他一定会找上沈家的，即便你是夫子亲传。所以他们的意思。 也是你的意思，这一巴掌是对你今晚侵犯我的惩罚。看在往日夫妻情分上，你逃吧。中州镇守的怒火，你扛不住。你还是一如既往的自以为是。我不同意见。万一你放走了他，镇守大人把怒火撒到我们沈家身上该怎么办？难道你要请夫子出手吗？趁我还没改变主意之前，快走吧。周无敌我会亲自解决，你不用担心会受到我的牵连。 你还是这么爱说大话，今天之后，你我再无瓜葛，还不赶紧滚！赶紧滚！玉儿，我要我的女儿，姐姐，叶星辰。 叶星辰，你这猪狗不如的东西！我想你应该是误会了。误会？误会什么？我明明看见你这个废物，你竟然不整的骑在我女儿身上！好你个叶星辰，我姐现在是夫子的徒弟，你竟然敢侵犯她！若不是我出手相助，你姐现在已经成为一具尸体了。许冰，你也在场，你告诉我到底发生了什么？就是他在你的酒里下药，想对你图谋不轨呀、啊！他。叶星辰，你还要狡辩什么？分明是许冰联合那个周牧对你下药。 中州镇守正是突破之际，而你又身为荒古圣体，他们的目的应该是把你当做双修的底物。你胡说！就是你给他下药，镇守之子为了救你，都被他给杀了。难道父子是因为叶星辰的关系，才将我拒之门外的吗？父子，父子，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父子，我还是处子之身。 那晚我和叶倾城真的什么都没有发生啊，父子。叶星辰，都是因为你，父子才会将我逐出师门。二公子一路走好。简儿，你放心，杀你的人无论是谁。 无论他在哪儿，他就是跑到天涯海角，我要把他抓回来，让他全家给你陪葬。谢爱的应该是别人。从即日起，谁能查到杀害我儿子的凶手，我周家必要重谢。愿为殿下担下。我知道是谁杀了你儿子，父子。 恕我直言，只要沈云瑶还是您徒弟的一天，你与他的感情便会纠缠不清。父子，是时候与他做个了断。你的意思是？当局者迷，旁观者清。您是时候与他解除师徒关系了？你有没有想过，有朝一日当沈云瑶知道他所崇拜的师傅正是他弃如敝履的前夫时，他该如何自处？你说的不无道理。当然。 如果您不放心的话，大可以把沈玉瑶交给绝世乔龙启新兰，或是华国武安君教导。告诉他，从今日起，他沈玉瑶便不是我叶星辰。还有，把这个用。好、啊。
还是不肯见我吗？夫子让我通知你，从今往后你再也不是他的徒弟。怎么会这样？这不可能！夫子，还有，夫子让我把这个给你。叶星辰的戒指怎么会在夫子手中？小子，你找死！一个小小的无名之辈也配得上我一个华国高手亲自出手杀你？有他们就够了，别给我弄死！想不到时隔多年，我第一次出手，对手竟然是一帮至尊境都不是的喽啰！狂妄！你知道什么是至尊境？竟敢如此大言不惭！儿子，你就看着吧，待会儿让他给你跪地求饶。小子，你等着吧，我让你求神不得，求死不能！杀！给少爷报仇！浮生万仞，万仞归一。啊！你竟然有战神修为啊！算是我低估你了，怪不得如此嚣张。你即便有了战神修为又能如何？你难道没听说过一句话吗？至尊之下皆蝼蚁，轻松的把你捏死。小子，我劝你还是早点投降吧，等到大人出手，我怕你连渣都不会剩下。看来你是吃定我了。小子，自我踏入至高境以来从未有过败绩，死在我手中的战神没有一万也有八千了，一个小小的战神怎么能是我的对手呢？那你的实力比起绝世强龙齐星兰亦或是华国武安君又如何？那二位虽然不是夫子的徒弟，也算是得到夫子的指点，如今更是位列武道至阁榜前十的大人物了。这么说你打不过他吗？我虽然不如他们，但是收拾你一个小小的战神足够了。连他们都打不过，那你在我面前装什么？你找死！今日我便让你死在我的穷名绝技还雷拳之下。哎哎，一出手就是绝杀，大人真的是怒极了，这小子怕是连渣都不剩啊。哎哎，你的奔雷拳还给你。他竟然用大人的成名绝技打败了大人，这怎么可能？究竟是何方神圣活过，怎么会有如此年轻的至尊境？你就真的想知道我的身份吗？跪下，我就告诉你。就凭你这种垃圾，也配知道我师父的身份？这位是幽都监狱的大总管，号称绝世强龙的齐星兰，华国的武安君红叶。见过至圣仙师夫子。现在你知道我是谁了吗？夫子，该如何处置他？他毕竟是中州镇守，杀的也不太合适，把他囚禁起来，听候发落吧。是，夫子，有句话我不知当不当讲。有皮就放。周家已经带着彩礼去了沈家，据说是去逼婚的。逼婚？大概是因为沈玉瑶是荒古圣体一事。夫子，您忘了，您当年处于微末，还未崛起之时，华国有多少女战神想要抓您去双修，便是因为您是荒古圣体。都怪这个废物，夫子本来就对玉瑶有好感，要不是叶星辰这个畜生玷污了玉瑶的身子，夫子又怎么会把玉瑶给赶出师门？姐，你昨天就不应该让叶星辰那个废物离开的，就应该让他死在周家算了，真是个晦气的东西。我估计啊，那叶星辰那个废物尸体早就凉透了。我听说可是镇守大人亲自出手，即便叶星辰是那个万宁战神的那个男宠又如何？中州镇守那可是五国至尊，除非什么？除非是夫子出手。不过夫子怎么可能为了他徒弟的一个男宠，哎，一个上不得台面的东西跟中州镇守对抗呢？也好，死了活该。哎呀，你们与其现在有空关心那个废物的死活，还不如想想该怎么和周家解释呢。毕竟朱公子也是和玉瑶姐出来吃饭才出了这档子事儿，而且还是玉瑶姐前夫所杀，难保周家不会误会什么呀。都怪这个畜生，现在玉瑶没了夫子亲传这个身份的庇护，
万一周家找上门，我们拿什么来打？周家大少爷，周天行道。啊！周公子，沈玉瑶见过周公子。你就是沈玉瑶，模样长得都不错。令弟的事情我已经听说了，玉瑶在此，深表遗憾。遗憾？沈小姐认为我弟弟的事情，一句轻飘飘的遗憾就能翻过吗？周公子，你弟弟的死不关玉瑶的事啊！啊，都是他那个废物前夫干的，这冤有头债有主，你该找他才是啊！我听人说，你们沈家知道叶星辰是杀我弟弟的凶手，反倒不把他绑来我们周家，反而还把他们放跑了，是吗？是你透露出去的。玉小姐，这不关我的事，这那都是叶星辰那个家伙惹的事儿。叶星辰那个家伙，估计现在已经被削成人质，摆在我弟弟的坟墓面前赔罪。周公子，既然那个十恶不赦的家伙都已经伏法了，那你还来我们沈家干什么呀？我父亲身为中州镇守，我周家天骄惨死，杀一个废物赘婿，又怎能扬我周家之威？哼，不知道的还以为我周家没人了。今天我就要拿你们沈家开刀了，让整个中州好好看看，我周家还是中州的王。周公子啊，我们沈家是无辜的呀。你们沈家无不无辜，不是你说了算，是我说了算。周公子，你这是要赐死我沈家？你知道杀我儿子的是谁？我不仅知道他是谁，我还知道他在哪。在哪儿？他现在就站在你面前。是谁给你这么大的胆子，敢杀中州镇守的儿子？沈玉瑶再怎么说也是我曾经的女人，你们父子二人把她抓去作为双休的顶炉，你们问过我了吗？你就是沈玉瑶的前夫，那个窝囊废的老公。双休无底，知道的不少。我看在你如此狂妄的份上，我不打算马上把你弄死，我要让你看看得罪我中州镇守，得罪我周家，要付出什么样的代价。付出代价，付出代价。好，有气势我喜欢，今日我就站在这儿，想取我性命你尽管来。你想要刺死我沈家，凭什么？凭我周家是中州的镇守，是中州的王，要怪就怪你那个未婚夫没本事吧。周公子，我跟他们沈家没有任何关系，我可不是他们沈家的人，你可不能杀我呀。周公子，你这个王八蛋，我们下个月就要订婚了。周公子如此草菅人命，周镇守不会怪罪你。这就是我爹的意思。你们周家简直无法无天，你们是华国法律为何物？你现在没了夫子亲传，在我面前屁都不是，还敢在这质问？哎呀，都是叶星辰这个窝囊废，我的女儿的命好苦啊！先是被夫子逐出师门，现在又被周家灭门绝户，我恨不得把这个废物拿去烧了呀！妈，现在说这些已经没有用了，已经没事了，你快起来。不过我也不是不能放过你们沈家。周公子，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只要你肯放过我们，无论你什么条件我们都可以答应。我的条件很简单，就是沈小姐能成为我的妻子。只要沈玉瑶答应嫁给我，我弟弟的事情我可以不追究。怎么，我提的条件很过分吗？不过分，不过分，这对我们沈家真的是天大的恩赐啊。周公子，你真是菩萨心肠，不但不怪罪我们沈家，还要娶玉瑶为妻。玉瑶，赶紧谢过周大公子，
以后咱们就是一家人了。快呀，沈小姐，这婚书跟着白灵，我觉得沈玉瑶小姐应该能正确的选择吧。姐，你还犹豫什么呀？难道你真想要叶星辰那个废物让我们一家的命都陪葬吗？周公子，我答应。周大公子真是使得好一手恩威并施的手段呢。叶星辰，你竟然没死。叶星辰，你竟然没死。你就是杀了我弟弟的人。我很好奇你是怎么从我父亲的手上逃脱的。那你去问问他呀，只不过他现在能不能开口倒也不一定。叶星辰，你知不知道你差点害死我们沈家。叶星辰，你这个废物。妈，以前看在玉瑶的面子叫你一声丈母娘，现在的你在我面前屁也不是。你要是再敢对我不敬，就不是一巴掌的事了。叶星辰，你凭什么打我妈？她是你妈又不是我妈。你还记不记得我在沈家这三年来挨了她多少巴掌？现在她打我，难道我不能打她吗？你这个长幼不分怎么变不变的东西、啊、这里没你说话的份。想在我面前玩这道敲山震虎的把戏，他们两个还不够分量。你不会以为这样我就会放过你？你想的未免太天真了。敲山震虎，你也未免太看得起自己了。你在我面前顶多算一只上不了台面的耗子。叶星辰，你怎么敢这么跟周大少说？你这是在找死。我不知道你是怎么从我父亲的手上逃脱的，算你运气好。不过今天你自己送上门来了，这一次就没那么好运。给我杀了他，我看谁敢对叶先生出手。华国的天花板有多高是夫子决定的。你的意思是说，你说的话就代表夫子说的话？你确定夫子会为了这么一个废物跟我周家开战吗？万宁战神，你到底还要保他到什么时候？是他杀人在先，身为一介战神怎么如此黑白不分？黑白不分的人是你。这个人和周家二公子联合起来给你们姐妹下药，若不是叶先生出手，你妹妹的清白早就毁了，而你不被作为双修的炉鼎沦为周家人修炼的工具。你觉得我会相信吗？他是你的男宠，你当然帮他说话。行了，即便你说的再多他也不愿意相信。表姐，你要相信我，我绝对没那么做。一定是这个小肚鸡肠的男人得知你要嫁给周大公子了，所以拉着万里战神一起来骗你，他就见不得你好啊。你找死。几天前的办事宴一定是叶星辰这个废物跟万宁战神吹了这杯风，所以夫子才会毁了你，把你赶出神门。我想万宁战神应该没什么夫子说你二分。看来万宁战神是执意要保这个废物。既然如此，三日之后我的父亲征州镇守一位至尊级会亲自来给我跟沈玉瑶主持婚礼，届时我会召集所有中州的武道世家，对这个叶星辰发起征讨。泰山压倒之下，我看到时候你万宁战神怎么保这个废物。周家对你行不轨之事，看在我们多年夫妻的情分上，只要你开口，我可以保证周家没有人能动你。这都什么时候了，你这个窝囊废怎么还想毁坏我女儿的前程？你拿什么保我？靠你身后这个女人吗？你不会到现在都以为她可以保你吧？你太小看中州镇守了，太小看华国至尊了。郑小姐，是你太小看叶先生。万宁，你不会以为夫子他真的会出手吧？他这么一个眼睛里容不下沙子的人，你为这么一个小人物去求他的话，他会第一时间杀了他。我现在说什么你也不会信了。三日之后你的婚礼我会去，我会当着所有人的面让你看清楚周家的真面目，同时也让你知道至圣先师夫子到底会不会为了我这个小人物出手。你说什么？我爸失踪了，到底怎么回事？大公子，我想镇守大人一定是遇到什么要紧事耽搁。要紧事能有什么事比我的婚礼更重要？周家不愧是中州的镇守家族啊，这中州这一省之地的所有顶级家族都到场了。
而且还有中州的四大世家呢。周公子的父亲周无敌镇守可是华国至尊，你啊，你太小瞧一位华国至尊的含金量了。据说啊，今天来的不仅是中州的警卫顶级武道世家，还有华国来的武道至尊也会到场。这一切啊，都是看在周镇守的份子上。欢迎各位今天来参加我跟沈玉瑶的婚礼。今日过后，沈玉瑶便是本校的妻子。听说这位周公子那方面的嗜好十分变态，怀子的女人不计其数。这位沈玉瑶嫁给他，也不知道能活多久。应该不会吧？沈玉瑶和当年华国的这种星星一样，那都是荒古圣绝佳的修仙遗宝，一下子就玩死了。太抱歉。你是在遗憾自己没有得到此等绝世尤物吧？沈玉瑶当年得的是夫子亲传，放眼整个华国，谁敢算计他呀？这也就是夫子将沈玉瑶逐出了师门，要不然周公子你借他十个胆，他也不敢娶沈玉瑶啊。请各位稍等片刻，切莫着急，我父亲已来，婚礼立马开始。不急不急，周家身为宗州镇守家族，能邀请我等前来参加周公子的婚礼，对我等来说那是莫大的荣誉啊。我看你们几个刚才似乎聊得很开心，怎么对我周家举办的这场婚礼你有意见？哪里哪里，周公子和沈小姐可以说是郎才女貌，天作之合，我想在座的各位应该都不会反对吧。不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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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反对。我反对。我看谁敢对叶先生出手。万宁战神，你怎么来了？周大公子有所不知，这个叶星辰可是万宁战神的男宠。男宠？这么一个大男人竟然是男宠，这和鸭子有区别吗？叶星辰，我看你是要一辈子待在这个女人身后。万宁战神，此人杀了我弟弟，一个男宠而已，我把他杀了你应该没什么。只要你敢动他一下，我敢保证今天死的人一定会是你。区区一个男宠而已，像他这样的货色，万宁战神想要什么样我都能给你找来。即便你是至圣先师夫子的徒弟，但你确定你要为了这么个烂泥扶不上墙的废物跟我中州镇守的周家作对吗？作对倒是谈不上，我只是看在你们周家在中州驻守多年的份上，给你们周家留下香火。哼，我父亲好歹也是一州镇守，是华国天花板级的人，而你不过是一个小小的战神了。你知道华国天花板有多高？敢说这样的话？哎，这个废物竟然一个人，他找死吗？他看来这小子真是对你贼心不死。叶星辰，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你找死未免也太着急些了。叶星辰，你这么纠缠真的让我觉得恶心。你未免也太高看自己。我说过周天齐之所以娶你是因为你的荒古圣体，而你的荒古圣体是我给你的，没有我的同意即便是周家也休想拿走。我根本就不知道你在说什么。你一而再再而三的破坏我姐，破坏我沈家的前途，不就是因为我姐逼着你离婚，你心有不满故意报复？不要用你那狭隘的目光来揣测我的想法。叶星辰，你赶紧走吧，你现在杀了中州镇守的儿子，现在不走的话一会儿中州镇守来了，想走也走不了了。走还往哪儿走？今天是我的大婚日，整个中州权贵旗帜冠盖云集，我今天就要用你的血来纪念我弟弟的在天之灵。对于你弟弟的死我很是抱歉。哼，抱歉觉得抱歉有用？在中州得罪我周家的都没影响。我话还没说完呢，对于你弟弟的死我只是觉得抱歉，但是他死有余辜。找死！叶星辰，你是不是疯了？你不仅杀了周家次子，还如此挑战周家的威严。对，他就是沈小姐的前夫，杀死周穆公子的狂徒，竟然把周穆公子的墓碑挖出来了，简直是丧心病狂，垂垂找死！疯了，疯了！这废物赘婿简直是要把天给捅破！你这个十恶不赦的狂徒，竟敢冒犯周家的尊严，还不乖乖的跪下领死？要我下跪，你不够资格。李家主不够资格，那么加上我中州马家。够不够资格？不够。那再加上我孙家呢？也不够。有点意思啊，
加上我中州王家的，还差得远呢。叶星辰，你是不是疯了？你连他们是谁都不知道，他们可是中州四大家族，仅次于镇守家族的存在，掌握中州最顶级的权势。他们随便一句话就可以断了你的生路，现在你觉得他们还不够资格吗？那又如何？别说他们了，就算是整个中州五道世家都在这里，也不够资格。你背靠万宁战神，你不把他们几个放在眼里，没余悸。那如果再加上我中州镇守的周家，你是不是脑子有问题？你们周家的周二公子，我说杀就杀了，你怎么还不明白？你们周家在我眼中根本不值一提。看来有些事情你还是不知道。我已经以我父亲的名义，向着有绝世强龙之称的齐星兰齐大，还有华国蓝军林业团两位齐国至尊发出了婚礼请柬，而且他们已经答应了。不愧是中州镇守家族，连这两位华国顶级至尊天花板中的天花板都能邀请过来。据说这两位虽然不是那位至圣先师夫子的徒弟，但是年轻时都曾得到夫子的指点，现在这两人可以说是随便一位都可在一省之地横行。我看你听到这个消息无下文。我想有些事情你也不知道。什么事情？你们口中那两位堂堂的华国至尊也是经过我的授意来参加这场婚礼的。你算什么东西？就连我父亲也万万不敢号称两位至尊，凭你也配？叶星辰，你真的是无可救药，如此口无遮拦，今日得罪中州所有的武道世家也就罢了，还对两位至尊出言不逊，你现在就算有十万条命也都不够的。周子，还和他废什么话？敢与周家为敌，就是与整个中州为敌。先断腿，我倒要看看，放眼整个中州180万平方公里，敢与我周家做对手，到底如何？来人，给我把他腿卸了！不敢！你把不知死活的东西敢与叶先生为敌，你的命够硬吗？我没听错，你要把我父亲绑了？你以为你是谁呀、啊？能绑来一位华国至尊是吗？女儿啊，再让他们这么闹下去，你这婚礼指不定还要出什么幺蛾子。叶星辰，你闹够了没有？天底下能走的路那么多，偏偏要选择一条必死的路。如果当初你听我的话逃出中州，远走高飞有多好。我今日来是救你的命，若是我不来，日后死的是你。够了，叶星辰，你不要再说这些鬼话了。我女儿没跟你离婚前你就拖累她，离了婚你还来害她，我女儿上辈子到底是造了什么孽呀？叶星辰，你一天到晚的说这些危言耸听的话有意思吗？你不还幻想着等搅黄了我姐和周公子的婚礼之后，你还能和我姐再续前缘呢吗？我告诉你，不可能。就算我姐答应，我沈家绝对不可能答应。趁镇守大人还没有到，有万宁护着你，你赶紧走吧。等镇守大人来了，想走也走不了了。沈玉瑶，你根本就不知道我叶星辰，你的前夫到底是一个怎么样的存在。至于我的命，至于我的命，我就坐在这儿，你们谁想拿就尽管来。真是好大的口气、啊、他真是玩的好一手喧宾夺主。你现在在上面跳的越火，一会儿就越惨。小子，你给我滚下来，那个位置是周公子留给他父亲的，是宴会的首座，这把座椅可是象征着宗州的一州之地，108世权力巅峰，非至尊者，非五压一切者，非万人之上者，不可坐。你说的没错，我确实不是五压一州者，也不是万人之上。你既然知道自己几斤几两，还不赶紧给我滚下来。哎，我话还没说完呢，这把椅子的高度对我来说确实矮了些，因为我是五压一国者，万万人之上。你以为你能五压全场吗？你说的不错，今日之夜纵观全场，我目光所及之处皆是蝼蚁，真是无法无天。来人，把他给我拿下。哎，别急嘛，现在如果杀了他，父亲会很不高兴。叶星辰，你要不撒泡尿好好照照自己，现在这生怕露怯又大放厥词的样子，为了今晚这出戏恐怕没什么排练了。既然如此，那就让大伙好好瞧瞧你这个猴戏到底要走到什么时候。万宁战神，你说夫子要是知道了在这位男宠如此嚣张跋扈，他会怎么处置？我还真不知道你到底看上了什么，他现在敢与我中州群雄作对，与我周家作对。
他就是一个被沈家抛弃、扫地出门的弃婿，无论是学识、身份、地位都不如。我说他是一条狗，那都是在抬举他。万年战神，事情都已经到了这一点，还要搞得你这个男宠女生？我想不是你在关心，你现在要做就是向叶先生道歉，为你、为你整个周家求饶。我没听错吧？你那个意思是说，如果我不跟他道歉的话，他就要带人灭了我周家，是吗？没错。哈哈哈！且不说我父亲贵为一州镇守，乌鸦主中州，就凭我周家盘踞在中州百年积攒的底蕴与人脉，都能压死他。除非还有什么不可一世的事，不然拿什么灭我周家？凭他这张嘴吗？还真是个不知死活的东西！他妈的，竟然敢打我！打你怎么？不过你后半段说的也没错，灭你们周家确实也是动动嘴的事情。通知下去，把周无敌那个废物绑上来。是。我说他是一条狗，那都是在抬举他。放肆！他的身份轮不到你来帮你。哼，他什么身份我还不知道。他就是在沈家当了三年的小白领，被沈家扫地出门的废物，没了容身之所。所以才找到了万宁战神，进而成了你万宁战神的男宠。万宁战神，你说我说的对吗？让他继续说。还有，知道我弟弟为什么会死在这个人手中吗？就是因为我的未婚妻知道他是一坨扶不上墙的烂泥，想要一纸休书休了他。然而这个废物怀恨在心，给我妻子下药，想要奸迷我的未婚妻，然后被我弟弟撞死。他居然将我弟弟残忍杀害。好一个颠倒黑白啊！诸位要是不信的话，我就让我的未婚妻亲口告诉大家，这件事情是不是真的？你可想好了再说。想想你妈。周大少说的都是真的。沈玉瑶，你果然不出所料，又一次让我失望。如今这人又见不到沈玉瑶嫁入我周家豪门，所以现在不惜丢掉一切性命要阻止我们沈玉瑶婚姻。周天齐，你的异想天开的本事比你颠倒黑白的能力更胜三分。够了，叶星辰，你还有没有点男人的责任和担当？不光杀人不说，还再次大放厥词。闭上！你有什么资格在这儿指责叶星辰？你就只知道躲在这个女人身后是吗？叶星辰，念在我们夫妻一场的份上，等周镇守来了，我可以作为周家儿媳求他们保你一个前世，这也是我最后能为你做。保我一条全尸，我看到不必了。确实是没这个必要，即便是玉瑶求情，我周家也不会轻易的放过你，因为你捅破了中州的天。女儿啊，你没必要为了一个白眼狼而求情，他就是一个养不熟的狗，分明就是见不得你好，铁了心要害你，以至于他连自己的命都不要了。你看这小子脸都白了，手脚也不协调了，怎么的，你演不下去了吧？我要是你呀，我都不用周家动手，我自己找个豆腐我就撞死得了。原本我周家根本不屑于对这样一个小人物出手，只要我周家一句话，中州有大把大把的豪门权贵想要置他于死地，可他却一而再再而三地挑战我周家底线，更是把我弟弟的墓碑带到了现场，现在更是坐上我为我父亲一位华国至尊准备的宝座上。对于你这样一位行迹恶劣、心思歹毒的中州败类，我周家说什么也不会让你轻而易举的死去。没错，我建议将此人削去四足，置为人质，摆在周家的门口供人观赏。我们就一人一刀将其凌迟，以儆效尤。凌迟处死！凌迟处死！凌迟！凌迟！留给你们的时间不多了，还有三分钟。三分钟是留给你的时间不多。此子乃中州败类，所作所为人神共愤，我周家决定代天行刑，将其凌迟。我想我这么做，我的父亲一定会很满意。一百多年来还没有谁敢如此触怒周家。周大少爷，临时第一刀就让我中州王家来。这第二刀由我中家孙家来。李家主，你就别和我抢了，这第三刀就由我中州马家来。好，这第四刀就由我李家代劳好了。我中州四大家族愿与周家携手将其凌迟。还好，小子，今日之后你这不知死活的名声就会在中州传开。不过呢，
有我四大家族对你一刀刀凌迟，也算是一种至高无上的荣耀。你的祖坟可是要冒青烟了！你非要找死，这下玩欢脱了吧？你当初就应该乖乖听我姐姐的话，夹起尾巴逃出中州，这样呢也不会落得今天这个下场。是，好呀，就是因为嫉妒而扭曲了内心。若不是非要来破坏玉瑶姐和周大公子闺女，不至于招来杀身之祸。女儿啊，还好你早早跟他离了婚，不然我们沈家还不知道被他连累成什么样。叶星辰，都到这个时候了，你还演得下去？你不会觉得如坐针毡吗？还有一分钟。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掉泪。现在我就告诉你什么叫做绝望。这凌迟叶星辰的第一刀，你来。表姐，你快杀了我！你不对他恨之入骨，你杀了你。阿婆子孙，长龙齐星风到。参见两位至尊，参见两位至尊。拜见至尊，抱起来吧。周氏一族长子见过二位。你们刚刚在做什么？启禀至尊，刚刚婚礼上出现了一个小插曲。插曲？至尊有所不知，刚刚周公子的婚礼上混进了一只装疯卖傻的猴子。猴子？一个跳梁小丑罢了，您无需理会，我们会处理好他。两位至尊请放心，我们现在就让人把他处理掉。你们可真是好大的威风啊。二位至尊，我父亲说跟您一起来，我父亲人呢？你父亲周无敌若是来了，想必今天的事情也不会发展到这个局。可现在您说的对，如果是我父亲来了，一定不会让台上这个苍蝇蹦跶的这么久，以至于打扰二位至尊的雅兴。你说台上那位是苍蝇？不错，一个在沈家吃了三年软饭，最后被我未婚妻扫地出门的废物赘婿。然而这个废物怀恨在心，给我妻子下药，想要奸迷我的未婚妻，然后被我弟弟撞见，他居然将我弟弟残忍杀害，又在我的新婚之日大放厥词，一度不把中州群雄放在眼里，以至于大家群雄激愤，想要将他临时处死。启禀二位至尊，他还对您二位不敬，我等好言相劝，他却更变本加厉，肆无忌惮，说您二位是他招之即来挥之则去的下属。这个人简直是罄竹难书，不可饶恕。不错，甚至是连他曾经的结发夫妻都看不下去，都要刮下这凌迟的第一刀。此等不知死活的东西，单是对两位至尊不敬这一朝，就够他死一万次的。让整个中州的名流轮流对他助行，我家祖坟已经冒青烟了。没想到二位至尊在这个时候到场。胆大包天，岂止是胆大包天，要我说简直是不知死活。二位至尊请勿动怒，请一步之后听，晚辈这就和中州各位诸雄处理了这家伙，用不了多长时间。处理？周家好大的胆子。齐至尊，你为何要打我呀？齐星兰，红叶。叶星辰，你疯了，竟敢直呼至尊名讳。齐星兰，他们说这椅子非至尊者，非武压一国者，非万人之上者坐不得，是这样吗？这椅子不过是一把普不过再普罢了。他周无敌是一州镇守，乃华国至尊，威压一州，当真是好大的权势啊。夫子开创至尊之境时便说过，至尊只不过是武力高强一点的普通人罢了。既然这椅子只是一把普通的椅子，那你说我坐不坐的？夫子乃至圣先师，武压华国，位于万万人之上，当然坐的。这是什么意思啊？那是啊，夫子。冷玉瑶，我早就跟你说过，你失去叶先生时，你失去的就是这个世上最优秀的男人。老爷，我怎么瞎了眼，把一个真龙天女给娶走了？我好糊涂啊！
夫子，这到底是怎么回事？都得罪了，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周天齐，当沈玉瑶还是我亲传弟子的时候，你们父子二人为寻求突破，把他掳走，作为双修的炉鼎，感动我的亲传弟子，你们当真是找死！这不关我的事，这都是他周家。只要我父亲不出事，我周家就还有东山再起的机会。周公子，你是在等你的父亲吗？把周无敌给我带上来。忘了告诉你，你的父亲在你弟弟葬礼的那天就已经伏法了。凡今日不敬夫子者，记下学宫夫子门徒72位至尊至强，会一一与之算计。为什么你不早点告诉我你就是夫子？我告诉你，是沈家联合外人陷害你，你信了吗？我告诉你，你的荒古圣体是我培养，你又信了吗？我告诉你，是周家利用你，我是为了救你才杀的他，你又信了吗？不告诉你，是因为我曾经想要的是不掺杂任何杂质的感情。沈玉瑶，你曾经想要的我都给你，我并不觉得我欠你什么。不要，我求求你，我们和好好不好？不要走。我在你眼中只不过是窝囊废而已，若是我没有透露身份，你还会和我和好？